槟城北海也有小巴厘岛，网红秋千鸟巢、天梯，还有一望无际的稻田，还有小朋友最爱的迷你动物园。那么美的大马小巴厘岛就在槟城的 Homestay Kampung Agong 啦，这里有超多打卡景点的，风景如画，一望无际的稻草，景色真的超赞的。在椰林里面设有巴厘岛鸟巢、天梯钢琴还有秋千等，让你拍照打卡。坐在秋千上，面对着稻田摇动，仿佛整个人飞奔入稻田内，照片出来的效果真的庞佛飞到了。巴厘岛旅游，还有喜欢挑战刺激的你也能选择玩 ATV 哦，和朋友一起翻山越岭，这个周末就去逛逛拍拍照吧。地点 Homestay Kampung Agong， 营业时间9am 6pm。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，打开小铃铛，我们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